快！海豚广场的苏宁易购搞活动，拿电暖炉才599，关键还是1.38乘80厘米的大尺寸，带语音、带升降、带隐形电磁炉。你好，取暖桌，桌面上升。原本是要1699的，这次搞这个双11活动力度也太大了。不光是电暖炉哈，他们家其他家电也非常划算。海尔10公斤全自动波轮洗衣机原本是1199的，现在只要599。海尔10公斤洗烘一体洗衣机原本1999，现在1149。55寸4K 高清智能彩电原本1699，现在只需要1199。75寸4K 高清智能彩电原本3599，现在2299。521升品牌对开门风能无双冰箱原本2599，现在只需要1299。海尔21立方欧式灰色感应油烟机原本1399，现在只需要699。天哪，这个价格也太划算了吧！还网购个啥？直接来现场看得见摸得着，价格还划算那么多，它不香吗？关键它这里的家电种类多，品类全，想买啥咱就看啥，直接一步到位。哎呀，太多了，看得我眼花缭乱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个儿来现场逛逛。